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遵义水电张三龙。今天呢，要分享的是快煮壶的故障维修。经常有泡咖啡跟泡茶的人呢，都会使用到快煮壶，因为它使用起来真的是很方便。但是用久了呢，总是会有故障的时候。有时候可能是说半年就坏一台，有时候1年坏一台。但是经常故障也是一个很大的负担，因为你去送修一次也要好几百块，你买一台呢也1、2千块。既然呢是这样，那我们呢还不如说自己动手试试看可不可以。影片开始前呢，请先记得帮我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加订阅。那我们就看下去吧。前几天想要喝一杯奶茶，结果快煮壶按下去，过了10几分钟还没有听到它跳起来的声音，所以就进来看了一下。奇怪嘞，怎么都不会热呢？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插头拔起来看，好像也没有什么问题。那这样也只能够去找一下电表，或是验电笔来测试一下，到底是插座的问题呢，还是快煮壶的问题？我今天呢是懒得拿电表，所以我就拿着那个验电笔来测试一下，看有没有。这样影像太远了，看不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就放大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这个验电笔呢是简易型的，它有110、220、380、440。它现在亮一颗灯呢，就表示是110的，所以表示说插座是有电的，那就应该是快煮壶的问题了。那我就只能拿出来去外面检查一下，看是什么问题。这个时候就需要用到电表了，这样子才能够量电线有没有相通，线路有没有断掉。一样还是先测一下我的插座有没有电，然后再来测试这个座，看有没有通电。喂，好像没电呢，怎么回事呢？是这个座有问题吗？这个底座的接触点呢，孔很小，真的是不好对，量了半天还是量不出来。最后呢，我还是决定拆开来试试看的。它底座的那个接口的地方呢，应该有一个安全的挡片挡着，我电表压不进去。它这个底座只有3颗螺丝而已，拆起来的速度也是蛮快的。只是说要拆的时候怎么拆，等一下就要怎么装回去，不要让它有弹簧去弹掉什么东西，那就整个就会毁掉。有时候机器本身没有故障，但是我们拆了以后有掉了1颗零件或是1颗螺丝找不到，那就等于是这一台机器没有用，所以要能够尽量避免。现在底座拆开来了，那就是量电线插头的地方到线底座的地方那一条线路有没有断掉，有没有相通。若是有断掉，那就是线的问题；如果是线路都有通，那就底座的线没有问题。那这时就把电源线插进去，量它电有没有到底座的位置来，但是要小心哦，因为这是有电的。各位，如果被电到了要怎么办呢？请记得一定要大声叫一声啊，然后再加个3字经或5字经都没关系，因为有叫出声音表示还有救，叫不出声音就完蛋了。那如果是量了底座，它是正常没有问题，还有电的，那我们就把它组装回去。再来就是拆这个快煮壶了，也是2、3颗螺丝而已，拆起来速度也是很快的。拆的时候呢也是一样，要小心怎么拆，等一下再怎么装回去。打开的时候就像是咪牌一样，慢慢的开，慢慢的咪一下，你就会发现有不一样的惊喜。哦耶，就是你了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这一条线断掉熔毁了，因为可能是它的电流太大，线跟电热管的压接的地方，它可能因为压接的不良，所以熔了。一般我们的快煮壶呢，它就是一个电热管，然后可能会有一个保险丝的安全保护装置跟一个开关而已。你开关没有问题，那就是电热管的问题了。那电热管没有问题，那你线既然看到融化，那就是那一条了，不用再想了。那我们呢，这个时候就要想办法，看如何把它接回去比较重要了。问题找出来，那就是比较好解决。你如果没有看到问题，那还是真的比较麻烦。这样呢，应该看得很清楚，
就是电线它已经烧融了，那我们呢只能够钳子拿来把它剪掉一段。你如果把它拔皮了以后，那一段它已经有烧毁的那个痕迹了，已经整个脆化，那就是没有用。所以我们也只能忍痛把它剪掉一段了。它这个是耐热线，所以拔的时候比较不好拔，它的线皮会有一丝一丝的，要慢慢的把它拆开来。它这个一条是电源线，然后一条呢是指示灯的，这2条线呢都一样，剪掉一段，然后把线皮剥掉，然后2条就把它卷在一起，扭在一起，卷紧，因为等一下要把它用压接的端子呢把它夹在电热管上面。因为我们没有点焊机，所以我只能用就地取材的方式，用电线相接的5.5套管，把电线跟电热管的地方把它压起来，一支套管才3块钱，这样子就修理起来了，比你去送修还要更便宜。那夹紧了以后呢，那我们就手稍微拉拉看，扭扭看看会不会晃动。一定不要晃动才可以。你如果会晃动，那宁可重来再一次，不然你又会再烧融一次。接下来呢，顺便把每一个地方都检查一次，试试看。如果确定没有问题的，那就把它装回去吧。刚刚怎么拆，那就怎么装。装的时候呢，也要小心一点，不要又把其他的线给弄断了。整个全部组装好了以后呢，那我们就要来测试一下了。因为现在水壶没有装水，是空的，所以我只能开电试一下有灯亮，这样就好了。哦耶，还真的有亮，有没有看到？有亮的，那就表示说是正常的。那我们就来弄一壶水来煮煮看了。这样子嘛，等一下就有咖啡喝了。不对啦，是奶茶啦。经过10分钟后，终于跳掉了。那我们就准备来泡这杯奶茶了吧。工作累了，喝一杯奶茶也是补充一下体力，也是不错的。又不能经常喝，因为奶茶的热量蛮高的。想要瘦一点已经不容易了，所以偶尔解个渴、解个馋，这样就好了。我习惯呢，都是先冲热水一点点以后，然后再加冷水，就等于是变成温的，才不会那么烫。之前有试过咖啡粉的时候是可以用冷水直接泡，奶茶就不行了，一定要以最高的温度热水它才能够冲散。好吧，那我们就来喝一口这个难得的咖啡。怎么老是会讲到咖啡去？明明就是奶茶嘛。好吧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，主要就是分享说我们这个快煮壶呢，如果是有故障的话，不一定说一定要整台丢掉换掉。花个3块钱的零件费，这样就修起来了，何乐而不为呢？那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了，喜欢的请记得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加订阅，谢谢，拜拜。